今天下雨天，在广西下雨天的话，意味着什么？你们自己懂。我个人觉得猪肺跟猪头骨一样，不上档次，但是偏偏却是最好吃的。来来，喜欢吃大肥猪的朋友看过来。你们口口声声说大肥猪好吃，也不见你们来买啊！我自己都觉得不好意思去，那么肥的肉怎么卖？你们只是喜欢大肥猪的瘦肉，并不喜欢大肥猪的肥肉，等于你根本不愿意为肥肉买单。36.9块，给36的了。现在的猪肉佬都有个特点，就是喜欢比谁的猪肉肥，以肥为荣啊！我就不是这样子哦，这太肥了，太肥了，太肥了，又修好这些。销售标准，只带一点油。这边瘦一点的啊，没问题。精修前的肉呢？用刀切还是用机器切？用刀帮你切吧。肥瘦分开切啊！不用改了。我先帮你修一下再称，太忙了，没人弄。一根还是半根？一根是吧？啊，13.6块，给13。好，可以了，这样这个程度就很白了。今天用这口锅吧，除非改一下刀。焯水，搞点大肠一起煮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一大肠的方法就是淀粉和醋，淀粉是可以去除那个粘液，醋是可以去除那个异味，随便抓一下就行了啊。这样大肠就没有那个粘液了，一起焯水吧。猪六泡、猪小肚也一起。据说很多朋友去买猪肺是不好意思的，说是拿回去喂狗的是吧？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呢？猪肺那么好吃，我们这种单身狗啊、牛马啊，就应该吃多吃这种东西。VIP 版的五花肉，你要横切、竖切都可以，还是拿完也行。可以了，倒出来洗干净，切片。切片。切好了猪肺，你再洗一次就很干净了。洗了你会挤干那个水分，那个泡沫就出来了。你切好了再冲洗一次的就很干净了，就没有那个泡沫了。炒干，大肠也切一下。大肠
保留一些灵魂，是最好吃的。大肠，加点这个三角肉啊，这个肉 No.1， 肉中吴彦祖。这个三角肉不见天，有多好吃，懂的都懂。就这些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啊！先下这个大肠和那个三角肉，喜欢吃脆一点的你就煎的金黄一些，我觉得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一起继续再炒一次，再放那个料头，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放料头，广西小樱桃。广西小樱桃也来一些，放点蚝油，那个颜色就漂亮了。最后来点葱花，升华一下。猪肺，擀扁的大肠，广西小樱桃。吃了没有？搞一杯。这个看不到刻度，拿碗吧。Tap 一杯。一口33度，2口66度。